把那个杆先装上去，装上之后，然后再 OK 开始，然后再把我们那个拉臂装好，再装螺丝。 然后就放上来，然后是这样。当安装拉爆的时候怎么安装呢？就打两个拉爆，我们配合给每个户都有两个拉爆，打横一装压条 ，OK。 那这个位置怎么装呢？这个位置这有四个螺丝，四个螺丝呢，然后呢都一边带螺母的。 这是大螺丝，然后在这里也装，然后装好了之后是怎么样的呢？是这样的了。